男人用刀索切下一大块三文鱼，塞到嘴里大口的躲移起来。冰冻的三文鱼危险带有一丝甜蜜，紧实的口感吃起来有点类似雪糕。老布一家在追猎海豹的途中，远离了部落的其他成员。此时天色渐暗，他要为家人寻找庇护所，否则晚上的暴风雪会将他们冻成冰雕。一把骨头削成的刀子，便是切割血块的利器。由于时间紧，任务重，老布切割的血块明显比之前薄了1倍。妻子带着儿子在远处捡石碎时，由于常年的极端天气，石头早已被牢牢焊死。老布用刀子将堆积的血块削平，这样能让血块之间做到严丝合缝。随后将随身携带的驯鹿皮卸下，由于天气太冷，他们已经等不到将雪屋封顶，只能用一些拼